嘉伟老师，我妈最近睡觉都打呼是睡眠呼吸中止症吗？有可能哦，不过要做过睡眠检测才知道，之前都要到大医院做，现在在家就能够测试。走，带你一起去看看。现在进来科林睡的美开箱居家睡眠检测，一进来会先填写问卷，填写完服务人员会讲解呼吸中止症，讲解完再帮你量波围，量完之后会手把手的教你穿戴居家检测的仪器。我自己穿完的感觉是一个人也可以轻松的操作，忘记不做也没有关系，有教学影片可以看。穿戴好睡眠检测的仪器，再按下中间的按钮就可以好好睡觉咯，至少要睡4个小时。我自己是睡好睡满8个小时，隔一天再缴回仪器就好，大约5个工作天就可以拿到报告。我是直接预约隔1周去拿报告，超有效率的。检测完会得到一个 AHI 值，正常会小于5，我检测完是1。有睡眠上的困扰，可以来科林睡的美做居家睡眠检测，在底下留言加1，我会把预约表单的链接传给你。